首先是我们全新的一个旗舰款，今天我们这款产品它的主要的一个升级点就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56G 的一个超大带宽。第二款 Ultra Pro 3它可视化的 LED 屏，让你更懂你的设备。最后一款产品也是我们最新的 King 系列，比如这款产品跟其他市面上的光电线产品的区分是在于我们是拥有两组光电转换芯片。不管是黑色的扎实，还是说暗度细节，或者是说高光的那个力道都不一样啊。今天用到的线材就是 Fiber 的冰晶系列啊。一样的设备，然后两根线一走，就真的就出现了不同的观感。讯号数据最真实的、最完整的来传输给我们的这个投影机画面或者我们的仪器。我单只换了一个线材就看得到画面，不管是它的通透度、它的亮度、还有色彩的饱和度，还有整个线材的轮廓度，就是它的传输的轮廓率，这种东西都是能明显的感知得到的。